当泰国女友和中国父母第一次下馆子是什么体验？半夜，女友说肚子饿了，走起，叫着父母出去吃个宵夜。听说吃烧烤，泰国女友想得很兴奋。半夜1点，人还不少，才发现国内的餐饮团购真的很实惠，随便吃点，带女友尝尝鲜。哇，他特别喜欢吃这个毛豆啊！อันนี้ผู้พาราจิน毛豆。毛豆。อยู่ที่ไทยไม่มีเหรอ？มีแต่ไม่มีแบบนี้。泰国有毛豆，但是没有这种做法。女友担心喝酒了开车，我说一会儿叫代驾就行。俺ไม่รู้คนเชียร์อะไรอยู่บอกมามา胸部分，后面不用说，不要那么脏，一个秋部分，秋部分，ชมผูพื้น秋部分，手部分，พื้น秋部分，秋部分。哇，我们这个冷面也上了，花甲也上了，还有一个酸毛肚上一下，还有一个20多个小串，118块钱。好便宜，中国烧烤。它是。好了，我们串也上来了啊，串的分量不少，牛肉、羊肉，你加起来有差不多20来个串。给女友尝尝东北大冷面。Oh my god！ ใส่แอปเปิ้ลเหรอโอ้ที่ไทยไม่เคยมีทำอาหารเลยแล้วอันนี้มีก๋วยเตี๋ยว给您หน่อยใช่哇，这个烤冷面啊，其实我吃烤冷面其实也没有吃过几回啊。我觉得话，他应该是挺喜欢吃这种泰国人喜欢吃这种凉拌的啊，喜欢吃这种酸酸辣辣的。其实口味的话跟泰国人差不多啊，让他尝一下这个粉丝。OK。อร่อยไหมทำไมเย็นน่ะถ้าเป็นร้อนจะอร่อยกว่านี้มาผมคิดว่าถ้าอันนี้จะมาเปิดร้านอยู่ที่ไทยคนไทยจะชอบมากbecause อยู่ที่ไทย轮嘛，เข้าใจไหม刚才数了一下啊，总共有30串啊，有荤的有素的，一半一半。然后下面有个小烤炉，可以自己来烤啊。我妈妈呢想喝一点啤酒，来一杯，喝一点。有没有冰块？没有，你渴，不能喝冰块。他说没有冰块，他喝不了。那就不喝呗。ไม่กิน冰店也没有冰块呀。冰店里面有冰，饭店里没冰块。นั้นที่นี่ไม่มีน้ำแข็ง那回家去拿吧，回家去拿。回家去了。来，好一点。จริงเหรอเราถามก่อนไหมเผื่อเขามีอ่ะ刚才我妈妈问有没有冰块啊，又 happy 了啊。คนไทยถ้าไม่มีน้ำแข็งกินเบียร์ไม่ได้给你冰块，开心吗？我开心开心。来了国内，母亲看他一直咳嗽，就没有让他喝冰块。今晚能喝到冰块，看他高兴的。哎，过来了啊！你瞅瞅，眼睛都看着。谢谢。我开心。我开心。看到冰块，都想着直接吃冰块。谁听你怎么给那么啃谢谢了？他直接往里头嘴巴里面塞冰块。妈妈说不行。哎呀！来，再加点。你说加一堆冰块，泰国人喝酒就这样子啊，加很多冰块。最后这个涮锅又来了啊，一个涮锅，一个花甲，一个花生毛豆，一份凉面，还有20-30个小串。说这个冰块没有了啊，我故意让他去找那个冰块去要一下。把这个杯子都满上啊！我们用泰语的干杯说一下，泰语的干杯叫“冲掉”，冲掉。来，加点冰块我。来，加点冰块。
好吃冰。来穷调，美丽漂亮。爸，快打，天天喝酒。天天喝酒。哎。妈妈天天漂亮，天天皮，天天梦，天天开心，喜欢这样子。哦，有哦。身子包着，就够了，我也不用做买卖。妈妈。啊。累，怕妈累。他说你累得开心，一并快乐着。哎，哇 ，Happy 妈妈。哥，你给我这大嘴。啊？你不吃冰，你要吃冰。ใช่ ปกติคนไทยเท้าไม่สวยใช่ไหมแล้วคนจีนเท้าสวยแกรนด์มาเธอบอกว่าคนจีนจะเอาเชือก比小脚。对，ไม่他找您妹妹聊。ใช่再去裹小脚，但是我说是100年前裹。ใช่卖下岛您。妈妈喝完了，哎，真棒！已经醉了，不能出来了。啊，爸爸，我这不对。愉快的时光就是这么短暂，吃的差不多了，准备回家了。下个视频更新泰国女友去医院检查她的地中海贫血，听到消息不太乐观。老板多少钱？哎呦，这么好美女，说的多好听。本期就到这里，下期见。